198的拌饭让我粉丝买单，我这国宴大厨的身份没人当回事儿是吧？宠粉就看我的！哇，太香了！只要会动筷子，1分钟学会肘子拌饭。新鲜的肘子，咱们先给它烧毛，刮干净，凉水下锅，再下去腥3件套。要想吃起来不油腻，做起来有一个秘诀，看到最后告诉你。锅里面直接少量水，黄冰糖，大泡泡变成小泡泡的时候，肘子下锅，香味交给香料帮，颜色由它来搞定。这是啥？我的粉丝都知道，这题啊交给他们了。一般为了让肘子更酥烂，我们直接连汤带料放到锅里边压它1小时，趁这个功夫啊，把蒸好的小土豆给它炸一下，等会儿浇上汤汁后会更吸味儿。再随意的美食也要有精致的摆盘。肘子压好后，在锅里边收拾汤汁，这一口谁看了不迷糊啊？孩儿们开炫！